两兄，你我长命分岁，别来多好。好啊，也没家具，想必丰盛。托两兄之福，爷爷王好。两兄此来是路过，还是得到？与兄爱得你儿子，一来想人不大人情况，二来想望望你家九妹。九妹，是啊。还有什么话不能讲的？今生无妨。
两兄，哦是。自从小妹弟弟回来，哎，弟弟所知，已将小妹的做众生啊，许配马家了。马家，马马配生的儿子两兄，两兄，两兄。应该你大人，亲爱的，我的光春风，春风。
就被